看得到吗？看得到。哎，妈妈还没到，对不对？刚刚还没，你还没开对？他现在正在看。对，我想说，哎，还有谁还没开张？最后一个。来再看这里，头往上对，可以的。我帮你老大拍一下吧。没关系，你要过来跟我们一起拍一张吗？来，起来。Those are very pretty 他喜欢 pictures. solo 一个人。我想这个周杰伦算什么？你们出门都是这样子一起吗？没有。哦，对，这次是特别，就刚好又有假。那哪一个是大阿姨？一个是姑妈。他们两个是同事。这两位是同事。哦。公司是放假，所以现在还在过年当中。You guys, sorry, excuse me. You should sit in the front, the three of you, so you get the picture of the surfers. 他说坐站在这里，然后从这里这样照，因为他在后面刚好那些建筑物。那待会 1, 2, 3. 挪一下，然后你们就一个人先照一张，好不好？然后你们照，最后你们在那个要家族照的再家族照。You 3. Okay. Sit here. 1, 2, 3. In the middle. 他叫我们三个先坐这，然后他过来。No. 等一下，你坐我位置，你坐我位置。你过去，他帮你过去。看看。 Yeah. 这里啊。 So you get the picture of the view.